不到骂店员诈欺 ，OK 就是要吃大麦克。昨天麦当劳的买一送一又掉出一尾奇葩，晚上十一点大麦克早就卖完了，这大哥不信骂店员诈欺。三重这间麦当劳被闹到警察一个两个三个四个来一堆，他还是继续吵，都不知道丢脸。好啦，这么想吃大麦克，太后悔啦！土瓜中心，我比较喜欢麦香鱼，报道。